和广场比喻嘛，可以说是第一个活到9的动物，准确的说是第一个感受到罪的动物。因为像那种山里面的野生葡萄嘛，嘎，掉落之后，它就会自然发酵成酒，但它不叫酒，它吃了之后它会醉，醉了之后会干嘛？心想长歌来花筒，就明白？它就会叫，所以它是第一个尝试到酒醉的动物。这幅画倒是画的有点水平呢，比我弟兄那黄瓜画的是多了。你不管从哪个角度啊嘛，嘎，都感觉他是在看了你。它是仅次于大猩猩，非常接近人类的生活习性的动物。京东它还有一种说法嘛，嘎，它是回忆后之乡。是京东它有的2个称谓，一是和广场比喻之乡，二是回忆后之乡啊。这个东西今天我也是才认到，所以啊嘛，嘎，京东这些东西是很有待去发现、去探索，在我们这个往下编的东西。喏，这个就是机制了。有一个你是公的，别的个你是母的，是不像？不像马，不像牦牛，不像骡子，不像牛，也不像羊。是啊，是这个耳朵。耳朵是？耳朵像驴，但它不是驴。啊。这个角像驴，它不是驴。啊。这个头脸像马，像羊，但它不是羊啊。它的蹄像牛蹄，但它不是牛。就叫四不像。哦，四不像，它的中文名叫猎羚。猎羚。哦。京东的。有的吗？这幅画上所有全部都是京东的耶。对，不管是动物什么的耶。老熊。黑熊。小草包。云豹。它也被称为中禽鸟，就是它跟白鹭鸶不一样的是，白鹭鸶就是一对中间嘛。啊。羽子之鸶啊，它才是不会去领找，但它不会去殉情。但这种就不一样，它会去殉情。它咋驯法？你跟我说，吃敌敌畏啊？绝食而亡。绝食而亡。不是吃敌敌畏。就是一样东西。那它这种可歌可泣的嘛，对这个爱情够不是？而且像这种鸟的话，它熊那个它白天的时候，它要出去干活子，就是去找吃的。晚上它还要守夜。守夜干嘛？照顾娃娃？不是照顾娃娃。今天我居然被一个00后小姑娘杀一颗，学到的东西还不少，以后们又有得谱的了。家乡京东这个地方真总是有东西的。我们看待一件事情、一个人，甚至是一个地方，必须要用心去了解它、感受它，你才能够看到它最真实、最动人的一面。京东亚热带植物园这个地方的名堂山还很多，大家记得关注、点赞、搞一波，然后嘛，我再对你慢慢的诉说。那你觉得这个植物园里面哪棵植物最值钱？我们先看钱，再看价值。